问我多年前失的门时，避免说出牵挂，路过他门前被谁碰见，手执一扎花，问我可记得动心过，伤心过，再没半点牵挂。若说起某些合照，想说没有声音耳哑，如从未遇上他，我记不起曾热恋他，别了他也懒得说别话，和他无灵神无童话，没伸手拥抱从未忆起他，如从未遇上他，要我将这句重复吗？就算假，谁来问我只好欺诈，营造骗人翻话，去抵消我念挂。没法子回头讲起从前，就笑说不牵挂，路过他门前被谁碰见，讲不出笑话，问我可记得动心过，伤心过，有没有都潇洒。